怕影看你一日一个伴，爱一个人，什么感觉？我笑你根本不知影。石的烂，海水的干，酒泉的话你敢大声？感情不是物件，随时会当换。忘心肝，请你忘心肝，对我敢袂想怎样？是心我最后的办法。听卖，看无你较快活。你即马感觉安怎？我若体力都感觉好真济啊，头壳嘛较袂晕啊。你头晕，可能是食这药的副作用。无我搁换别种药互你食看卖。我的检查报告刚出来啊。阿伟，英山，你会答应我？答应什么？无论讲我的病啊偌严重，我无想要搁做化学治疗。What's your name? My name is Christine. Sally is a singer. My name is John. Ma， 文辉啊，你哪会遮尔暗才回来啦？食饱未？要袂，妈妈有买便当，我帮你摕。来，我们来食饭。对，今日厝主有来收厝税呢。哦，你无钱互伊哦？过年共才互伊。来，食较济哈。对，妈，你若是一个人伫厝的，就爱较细腻的。今日迄个色人房东竟然家己开门入来呢，叫我赶出去啊！伊有对你安怎无？伊也敢，我才无你好欺负安尼。咱妈妈吼，加找一个头路，加趁寡钱，有钱咱就搬厝。你毋是讲你以前做过护士，做护士钱敢会较济？做护士当然是较济啊，要毋过妈妈做护士已经是10几年前的代志啊。即摆病院拢需要少年的护士，妈妈已经先老啦。黑白讲，你哪会老啦？我毋知你在惊啥，才毋敢去做护士。你有这种感觉？嘿啊。对啊，妈，我甲你讲哦，我今日做一件好代志呢。真好代志。我掠着一个真妞啊！哦，认识的哦。不会就搞的。莫安尼讲啦，歹势啦。好，来食饭。先生，阿阮的病，即摆到底是啥物情形？
这是春兰的检查报告。春兰的工已经拖过了。哪会安尼啦？恁伫美国的时阵，发觉讲阿软若得到这卵巢癌的时阵，毋是啥物放射线啦，啥物理治疗拢看甲足功夫的。甚至即摆阿软连子宫、连卵巢拢挂起来啦。啊，佮啥物细胞癌，想要甲阮咧拖地倒去啦。阿姐，你放心，公司若是渡过难关，咱一定会当上着爽，搁要倒转来。到迄个时阵，你个亲手将牌搁挂倒去，吼。是啦，阿姐。你若感觉欠什么物件，你打电话甲我讲，我随时派人甲你送来。我会记谱。阿姐，我摕。阿姐，你的记谱。我放踮咧棋盘着。是。阿姐，时间无早，啊无我先转来公司哦。啊，搁有啦，这好的特别护士足歹请，可能要过几工啊，才有人来照顾。我已经不是以早化水的简单的存档输定，我的世界只剩这期末尔。后一步，我到底是要进，或者是要退？姐啊，咱公司的业务明明足正常的，明明都有咧趁钱，是安怎你要骗阿姐讲咱公司需要周转，竟然甲别装袂掉咧？啊，一个别总过来问你，互大伤过无彩啊！你哪会当讲无彩啊？本地就是阿姐的财产啊！阿姐老啊，
有需要拄好尔好的厝。好啦，就算讲阿叔无需要拄啊好的厝，上届无你嘛要租一栋较舒适的大楼住。阿叔真等于住一间旧公寓，连电梯都无，你也知影呢。阿叔的脚是无方便的，你阿咧做，毋是等于来当做烦恼，伊连行动拢无自由啊。我自己上好嘛，伊就袂来公司来干涉公司代志啊。你是咧拍说啥？是咧拍这个财产？是啊，有够凶了！阿叔对咱遐尔好，遐尔照顾咱，你做袂落？为了我家己的小弟，我啥物代志拢做了。明仔载开始，别总有你住，我会住，我跟你。痛的心无理由，放心肝，请你放心肝，对我讲袂想。黑白讲，你哪会老啦？我毋知你咧惊啥，才毋敢去做护士。喂，啊，阿七，哦，你要应征特别护士是？啊，对对对，好啦好啦。谢谢。你要小姐姐，我来找阿姐。好。那是你，陈刚书店，你有熟悉哦？当书店你好。去啊，是。甲我去。哦。是。对啦，阿姐，伊是来应征特别护士的。拜托你给我一个替水星上做的机会，拜托的。水星也无做，你也免替伊读做，啥物就拢总免讲。当处长，请你给我这个机会好无？当处长。你的精神给做好。啊，爸爸咧？爸爸等去参买针，伊看你在困，有赶紧甲你吵掉。其实我的检查报告结果已经出来啊，爸爸嘛已经知影，对无？无论安怎，
一世人已经满足啊。你哪会讲这款话呢？春梅，你一定要坚强活落去，上不你嘛为着我坚强活落去啊！当处理你好，真歹势，无所，我着家己入来。你实在真烦呢。我真善良，面皮嘛真高，我真需要这个头路，请当处长，给我这个机会。听的心无理由，放心肝，请你放心肝，对我讲袂伤。你收紧，你哪会是遮？我真需要这个头路，我是来拜托当处长。阿姨，是啊，这个护士小姐真欠人情，摕几万块叫伊出去。姐，啊，毋过，我讲的话你是听无上？毋是啦，我的意思是讲吼，你是讲到哪啦？车祸的代志拢是恁翁的问对，毋是你的毋对。既然你若想要替恁翁补偿，我应该互你机会才对。真是的啊，多谢总经理。毋过你要耐心呢，你是毋通亲像别人同款，做2工就无想要做。你放心啊，总经理，我一定会忍耐，我会坚持落去。多谢总经理。哦，阿姊啊，这无可能的啦！迄阿叔哦，看到因两边拢甲赶出来，阿叔是无可能会做特别护士的啦。啥物人讲无可能？我若是讲无问题，就是无问题。我心内有真侪话，一定爱甲秋瑾讲。你想要找秋瑾，你有真侪话要对伊讲，我嘛是，我嘛做想要找秋瑾，嘛有真侪话要对伊讲，不过秋瑾即马拢到底伫对。妈，迄个当处长敢会甲你落厝？我毋知影，毋过吼，我会尽量去试看觅。有记下好啊。明仔载吼，你下课妈妈若还袂转来，就表示讲，迄个当处长要请妈妈去上班啊，你就来遮找妈妈。好啊。妈，做特别护士，敢会真辛苦？其实这嘛无算是什么特别好处啦，应该是看护。
就敢若像有一寡老人家吼，伊行动无方便，啊要请一个人照顾伊生活起居，安尼就是较好啊。哦，原来是安尼啊。这个庄董事长，伊个人本来真好，也毋过20几年前发生一场车祸，行动就较无方便。即马性质变甲较歹，假使迄董事长若生气，对妈妈无好，妈妈会忍耐。你嘛爱对妈妈忍耐，你敢做会到？咱是去趁钱的，本来就是爱忍耐。妈，有时阵我嘛会使帮你照顾迄个董事长哦。多谢。